掉，心中的时候记得面带微笑，别用眼角来看待世界是种礼貌，不要小笑，不就是去灭我的主导，那又怎样呢，不算我我傲娇，话都可以乱说，人可不能够乱聊，就算你把我压来最多我去打疫苗，因为我的妈妈赞赞对我说，下个狗狗狗是人类最忠实的朋友，我的朋友怎么忍住作家还这么要说的，乐乐我们就不乐乐的未来，淡淡人生的理想，我又不是你的 daddy， 你又不是我的傻，那么问题来了，我有好多给你们讲，